我不行了，不行了，年纪大了，要不然你先去看看呢。完了，来不及了，11点了。那要不然你先去看看呢，万一今天没关门呢？下门都是准时关的。那怎么办？那要不然你先在你学校旁边的酒店开一间先睡觉。我自己住害怕，要不去我朋友那住吧？啊，那也行，你打电话。打不通，估计还没下班呢。你其他朋友呢？就这一个朋友方便接住。没事，要不我再等一会儿。你这样搞得我很自责，我不该这么晚跟你出来工作了。没事儿，工作嘛。你要是真自责，你让我去你家是不是有空调？刚刚跑了好热。行，显得我多抠似的。走吧。大叔，我又来你家了。不，你经常来一样。先进去，你先坐会儿啊。来，先喝点水。好热呀。哦，我给你把空调打开。大叔，不会浪费你电费吧？哎，你可别这样说啊！我这可是Leader空调超省电 Pro， 随便开都很省的，这点你不用担心。这么厉害？对啊，而且这台空调还是一台用 AI 的空调，它识人识天气和场景，个性化 AI 省电，帮我把电费把控的死死。识人？那我第二次来，他会不会认识我了？人家识别的是你使用习惯，不是说你这个人。好吧，大叔这空调长得跟你一样好看，而且它风力很大，就这么一口估计就好呀。你刚才说什么跟我一样？我是说跟你一样买一个同款空调。哦，行，那你可以了解一下它的这个产品。我到时候去看一下。哎，你朋友还没给你发消息啊？怎么这么怕我赖在这儿？不是，我主要是我想洗个澡，我这不是怕不方便吗？你去呗，我又不偷看。啊，行，那我去。哎，我开玩笑的。行。大叔，你有没有觉得我们很有默契啊？我们一起谈成了这么多工作，而且相处也很舒服。哦，对，就是因为我们认识很久了嘛，然后，所以就那个相处起来就越来越舒服嘛，就会越来越有默契，对。那我们是朋友吗？啊，当然了，我们不光是同事，还是很好的朋友啊。那除了同事和朋友呢？咋了？你要认我当哥啊？当你亲人啊？不是，我就想问问你对我有什么感觉？我跟你说哈，就是我是一直拿你当妹妹的，你可千万别有什么想太多哈，就是毕竟我比你大那么多，你可千万别有什么误会啊。没有误会啊，行，那没有误会最好啊，那就好。那我走了。你朋友来接你。哦，行，那你路上慢点哈，我就不下楼送你了。我知道你还是爱着